把骨头打扫干净了，以后还能熬点牛大骨汤喝。这根留给狗狗吃。昨天下雪，车走不出去，幸亏苏木上的超市离我的近，只有2公里。今天撕日历的时候，发现前2天是我的生日，我忙得都给忘了，去苏木买了点好吃的。苏木的小卖铺没啥好吃的，就只有这些，给自己做个蛋糕。差不多。没有奶油就用嚼口代替了。过生日得对自己好点，多煮点肉吧。还有瓶1价贡酒冻藏酒，差点把你忘了。这是用大别山脉的泉水酿的，酒花特别细腻。祝我生日快乐！喝酒不顺，还有点回甘，好的白酒不容易上头，今天喝刚刚好。我的愿望是明年娶个媳妇儿。哇！再赶紧吃，一会儿还得干活呢。今天就不管他们喂水了，让他们吃雪去吧。我回去打游戏了。这2天雪下大的，天天下雪，门都开不开。